看好哥，把几包撕掉去。来人呀！猴哥的堂妹单身。猴哥，摘个鸡去吃一下。搞点水啊！猴哥说给鸭子吃，猴哥的鸭子都不喝井水的，还小。来，好吃吧？肯定好吃啊！这个不要吗？包子，包子是哎，拿这么多。你怎么重吗？100斤，30斤也很重。我表弟在这里准备干蔗，他说别人菜园里偷的，是吧？谁偷的？家里种的，家里种的。猴哥，我带了个好东西忘了，从鱼塘搞了一只大老鼠给你。来，把它烤了。三老鼠，3斤多重，3斤多，大老鼠嘞，3斤多，真的。好，难道烤好大烤？一脚，把猴哥的饲料放进去。哎呦，干吧干吧。到上面去。腿短了一点，小长腿。这鸭子养了7天了，长大了不少。哎，这鸭子没有长，这鸭子还那么小。死鸭！哎，别掉，别往里隔离开，要隔离开来。隔离开。隔离。是要。隔离。要养好点，这个要。这猴哥前段时间被什么那个打到脚趾头了，现在好了。这个指头坏死了，要会掉，猴哥。你疼不？很疼吗？疼哦，很干扰的。哎呀，衣服13块钱没了，合计3块钱哦，13块啊，13块，嗯，这里没，这只鸭有可以抢救，抢救不了，人工呼吸，人工呼吸，人工呼吸一下，等一下，饿死了，这个啊，活了，猴哥，这个你歇歇，这个是活饿死的，没上食啊，没吃食，啊，还没教会，没教会，这天气太冷了，它不愿意吃啊，死不瞑目，我操，好了。哎，李姐，好了，来，你给你吃，烧掉比埋掉好了，盖住盖住，熟了，等下给你吃。我不吃，盖住。快搞个鱼哦！没有没有，快点搞！文哥，叫我吃鱼就靠你喽。叫我快叫文哥，不然砸过来了。文哥，大点声。文哥，哎，不要砸，不要砸。你叫文总。再放鱼。猴哥明天就要把鸭子放出去啊，玩一下水适应一下。他在那边用那个网啊围一块场地出来，我来帮他喂鸭水。因为我们养鸭就向猴哥吸取经验了。猴哥这7天7夜啊，都是跟这些鸭子同吃同睡。辛苦了7天，不过现在好多了，现在鸭子大了，到现在比较轻松了，给完饲料给完水就可以回家了。